大家好，欢迎观看韬光的视频。今天万代在官网公布了 SHF 火影忍者的新品奈良鹿丸可以预见前方十步的大脑的详细情报。这款鹿丸全高约 14.5 厘米，配件包含了一个主体，左右各六种替换手型，五种表情，分别是无精打采脸、战斗脸、斜视脸、笑容脸以及闭眼脸。其他的配件呢，还有一对口袋、一把查克拉刀，还有阿斯玛的打火机以及影逢之术的地垫一张。根据官网介绍，使用阿斯玛的打火机和口袋配件可以还原出鹿丸插兜的经典形象，配合影逢之术的手型地垫也能再现这个令人印象深刻的忍术造型。查克拉刀正握和反握均可，可选择的 pose 呢就变得非常多了。这款 SHF 奈良鹿丸官方售价为8000日元，约合人民币386元、428港币、1747台币，将会在2025年的2月以通贩的方式发售。怎么样？你会入手这款奈良鹿丸吗？欢迎留言交流。喜欢火影呢，别忘了订阅韬光，我们下期见。